Hello， 大家好，这里是毛怪小剧场。你的学生时代有没有遇到过什么脑残老师呢？我介绍一个我们中学其中一个校长，他的一次疯狂创意，差点把学生送上历史的舞台。那是90年代末，我们这一班畜生呢，大部分都过了要完全负刑事责任的年龄了。当时的法定界限呢是16岁，16岁呢也就是成年了。不过呢，当年总有一种18岁才是完全成年的幻觉，当然了，更多的是一种仪式感。我们校长突发奇想，要在这个极具人生意义的时刻，送给我们一个将永远铭刻在记忆中的礼物——成人礼。校长说，这2年内呢，你们都将跨过18岁的门槛，以后呢，你们就是成年人了。我决定给大家统一举行一次盛大的成人仪式，你们大家将一起进行一次成人宣誓。每个同学回家写一份誓词，立下一个理想。成人之后，你们将如何更加努力地学习科学文化知识，以后如何成为国家的栋梁，并如何为了实现伟大的复兴而时刻准备着做出无私的奉献。之后呢，我们会在我们刚刚定制的崭新的校旗之下，举起你们代表中心的 feast， 骄傲地宣讲出在你成人的时刻，代表你心中最崇高信念的宣言。当时我已经吐了啊！这就跟学校组织你让你看个能受教育的电影，然后回家让你写观后感一样。比如我们吃饱了，就不要吃了，这也是一种节约。而且呢，我们这次的成人礼是在周末举行。如果我们校长整一个公司啥的，也一定是让员工在周末参加团建并集体喊口号。以上都不是重点啊，他的惊天伟地的创意在于，他信誓旦旦地说，这次的宣誓我们要踏上北京的什么什么广场上举行。对，北京的什么什么广场，就是我爹放风筝的那个广场。在我中学时代，那个经历了亚运会的地方啊，虽然那时候还没有被拦起来，也不查身份证，还是想去就去的年代，但是北京人对那儿也太熟悉了。周末去那儿玩吗？当然，很多没有去过那里的朋友对那里趋之若鹜，怀揣着一个只在电视里看来的庄严伟岸的梦想，决定一定要在有生之年去受一下教育。我大学时候有一个东北的同学，有一天他冲进我们宿舍，怒气冲冲把我数落一番。我说你们北京的广场有啥意思呀？也没啥可看的。那新闻联播里看着老大老华丽了，现场一看也没啥呀。你们这北京真让人扫兴，大老远我白跑一趟。大哥一通喷粪把我给听愣了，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那广场是我让修的，是怎么着？我求着你去看了，你自己愿意去，跟我发什么火啊？而且电视节目那么多，您非得看新闻联播，那不活该吗？我觉得这也配得上您的智商。以后有机会我再单独介绍他，他早就让我记本上了。好了，回来继续说我的中学时代啊。同学们一听呢要去伟大的广场，很多人都一脸欢喜。大周末的不在家待着，往广场跑什么呀？校长一再强调，这是集体活动，为了我们的集体荣誉感，所有人都必须参加。明天呢，先把誓词交上来啊！回家我想了半天，然后瞎编了几句誓词，作业还得交呀，省得校长找麻烦。但是我已经决定了，我绝对不会去广场参加什么成人礼，主要也不在于怕累。你想想那个情景，在众目睽睽之下，跟个傻叉子似的，跟大家宣扬我成人了，然后当着那么多人的面儿，后飞剑，金刚尺，有为血。这跟耍猴有什么区别？而且还不如猴呢，这他妈是自己耍自己。于是周五交完了作业，周六我便踏踏实实睡了一个懒觉。当天下午，班里的死党来了一个电话，说：“哎，你听说了吗？”我说：“啥呀？那成人礼应该胜利召开了吧？”他说：“哪儿啊？出大事了。”好了，在我给你们讲这个大瓜之前呢，我必须先介绍一个人，一个德国人啊，这回跟我爹没什么关系啊。这位德国人呢，是当时我们班里的一个临时借读生，他是一个德籍华裔，中文说的还不错呢。他在我们中学里面出名，是因为一次在政治课上和政治老师的正面对决。因为从小深受欧洲资本主义思想熏陶，两种意识形态的针锋相对，让在座的同学们惊掉了下巴。因为我们这些接班人从来没有见过敢当面质疑我们伟大光荣正确的政治理论的。那节课上呢，我们老师正在台上慷慨激昂、正义凛然地向我们宣扬集体主义在国家、民族、阶级层面上的优势都远远高于个人主义的时候，小德愤然起立，对着违背了多年饱受资本主义流毒邪恶价值观腐蚀的正义言论提出了强烈的反人类抗议。老师，我觉得个人主义比集体主义好。就在那一刻，这片伟大土地上的一个破中学里面，一个微不足道的小班级的时间凝固了。政治老师讲了几十年的课，兢兢业业地为宇宙培育了无数个合格的 communism 接班人。这是什么造型？
从来没有想到过他的课堂上会遇到如此是非不分、真理不明、黑白颠倒的小瘪三。见假洋鬼子胆敢造次，他头脑里立刻回忆起了曾经痛打牛鬼蛇神的辉煌岁月，手中的教科书散发着正义的光芒，黑色的瞳孔怒视着对面这个还差2天就要成年的阶级敌人。虽然这个阶级敌人的瞳孔也是黑色的，但他的心是黑的。对这个嚣张的纯种黑五类，那政治老师可是站在不容辩驳的绝对正义的立场上。他试图给小德一点颜色看看。你说什么？小德国平静地说，我觉得个人主义比集体主义好。政治老师早就知道学校来了一棵毒草，他一直想着啥时候收拾一下这个德意志余孽，这回可让老师抓着把柄了。你这叫歪理，集体主义高于个人主义，没有大家就没有小家，集体主义是公正无私高级的，个人主义是利己自私的。小德国波澜不惊，说我觉得个人主义比较好，是因为个人先过好了才能谈到集体。我这里不是探讨哪个主义好啊，我只是再现一下当时的现场。政治老师被气得眼冒金星，这时候呢也顾不上什么优雅了，虽然平时也没有啊，冲着德国小哥一阵怒吼：你别把你那些扭曲的西方思想带到我们班，我们这里不是德国资本主义，我们是伟大的公有制国家。我给你普法，咱们公有制国家。小德国静如止水。那我也觉得个人主义比较好。校长闻知此事大发雷霆，但身为校长不能像政治老师那样自降身份跟学生争论。俗话说得好，无毒不丈，宰相肚子能撑船。校长想了半天，憋出一个一石二鸟的馊主意。就这位韦日耳曼人被我们校长责令担任我们成人仪式的副队长，这创意真是极致儒德呀！估计校长觉得让一个本来就流着华夏大地血液却误入歧途的龙的传人来重新体验一下我们这帮纯正的炎黄子孙去伟大广场被我们巍巍华夏泱泱大国的繁荣与昌盛熏陶一下子，以感受我们的荣辱与共，让他那个微不足道的不值一提的个人主义自私价值观，在我们崇高的集体主义光芒万丈下射得他如此渺小、脆弱和失败，并让他对自己背叛伟大祖国的卑劣行径感到无比愧疚和悔恨。而且这样指使一个外国人为我们中国劳动人民服务，更能彰显我们中华儿女的民族自豪感。此生后悔离华夏，来世难做中国人。你看德国人也得听我们的，我们多牛逼呀！但这个韦日耳曼人完全不理解校长的所作所为，他只想赶紧成了人回国。成人礼定好了，周末大家直接去伟大广场集合。到底是什么广场呢？有什么不能说的？之前还有人留言说是万达广场。为了故事能顺利讲下去，咱们就万达广场了。对，我们这一帮学生呢，要去万达广场进行成人礼。Saturday morning， 因为怕我们这位德国副队长找不着路，我们成人队伍的大队长带着副队长俩人坐着公交车奔赴拥有恢宏历史的万达广场。而身为副队长，一项光荣的任务便是扛旗。你副队长不能白当啊，得挑担子呀。那二师兄不也是挑担子的吗？这旗子是我们学校的校旗，上面印着学校的名字，但卷起来谁知道里面写的是啥呀？这两位扛着旗子就奔赴广场了。那时候可是20世纪末呀，注意一下时间啊！虽然万达广场当时是可以随便进的，但那时候已经不让放风筝了。为什么呢？我不知道啊，不知道。这俩愣头青在20世纪末扛着个旗子走进了北京的万达广场，而且扛旗的还是个外国人，同时呢，还有从广场四面八方穿着同样服装一同涌入的若干同伙，他们在谋划着一场运动。对，他们准备在这个万达广场上举旗子进行一场运动。虽然计划并不是他们定的。而万达广场上的保安早就发现他们了，队长和副队长在下了公交车的时候就已经被广场附近的保安盯上了，他们还浑然不觉呢。我们可能知道啊，万达广场的保安分两种，一种是看起来跟普通的玩家一样，藏在人群里面，你根本分不出来谁是保安谁是普通玩家；另一种呢是穿正装的，离老远一眼就能看出来的高级精英。而两个队长踏入广场的那一刻，正装保安就冲他们过来了。这时候俩人觉得有点不对劲儿，大队长拽着副队长赶紧往另外一个方向跑，但更多的精英已经包抄了他们的退路。别看在政治课上小德威风凛凛，但现在他面对的可是受过特殊训练的集体主义感满级的全宇宙顶级的保安。还有你这小资情调个人主义的好果子吃吗？
在这些威慑力爆炸的保安的能发激光的敌视的目光下，扛着旗子的小德已经吓得体似筛糠。回头一看，大队长已经溜了。明明小德只是个副替，主替不但强引了，还给小德上了个误导。德国小伙在资本主义生活太久了，心想这都什么人啊！算了，好汉不吃眼前亏，顺着大队长撤退的路线就开了疾跑。但他忘了他还扛着旗子呢，这一跑，旗子的一角已经开始随风飘扬了。这大概是近10年来第一个敢在万达广场举旗子的勇士了。别说普通玩家了，就连保安们一时都被吓坏了。这还了得？不知道万达广场这地界，您别说举旗子了，您拿出一张纸试试。说是迟那是快，2个保安直接把副队长给挡住了，也没欺负他，毕竟是个孩子，就说控制住了吧。副队长吓得嗷嗷直叫 ：“Why you touching me? Stop touching me! Do not touch me! We are not the same age!” 保安一听，哟呵，还敢反抗？你这跟谁俩呢？一个给小德上了一个缴械，另一个同时上了一个摔板，小德束手就擒了。副替被擒，大队长也好不到哪儿去，跑着跑着直接踩到冰冻陷阱上了。这时候四面八方的同伙已经到了，一看主谋2个队长被控，全都吓傻了，谁都不敢往前走了。但校服早就把你们给暴露了，隐形保安早就在他们身后随时待命，而且他们是有心灵感应的，几个保安同时一包抄，全班被一窝端了。不过也没有多少人啊，像我这种开始就没打算去的也不是少数。这几位愿意来冲塔的，那纯粹是活该。当然了，咱们正义的万达保安只是对这帮孩子进行了批评教育大队长眼看跑不了了，索性全交代了，说是学校让我们来的，我们就是来宣誓的。一听宣誓，万达保安立马警觉起来了。宣誓？你们想干什么？宣誓我们成人啊，我们18岁了。宣誓成人来万达广场干什么？还拿着旗子？不知道这里不让举旗子吗？小德国闻所未闻啊。不过这时候他也不敢嘚瑟了，毕竟对面不是政治老师啊，而且他更不敢在这里提自己是德国人。保安们好好劝诫了一下这几位祖国未来的花朵，知道他们是被人陷害的。而都这时候了，罪魁祸首还没来呢，就让几个学生在前面当炮灰。不过当领导的嘛，得有领导的作风，前线哪有自己去的？这不是咱伟大民族的光荣传统吗？等校长姗姗来迟，发现这几个学生一副无精打采的样子，坐在马路边上，一个个都蔫了。校长一看，气不打一处来：“什么样子？我们是来宣誓的，旗子呢？快把旗子打开！”学生们吓坏了，赶紧拉着校长跑到一边，跟校长说：“是怎么回事？”校长平时嚣张跋扈，但是面对万达的保安，他能怎么着？一听也瘪了。但是成人礼不能就这么算了，这特别定制的校旗不能浪费啊！想了半天，决定带着大家回学校。一帮傻子浩浩荡荡坐上了公交车，返回校园，在校园内完成了这个伟大的壮举。要说这成人礼呢，绝对是没白办啊！尤其对这个德国小伙，相信这回是从灵魂层面上让他受到了一次伟大、光荣、正确的彻骨洗礼，还是零距离的。你胆敢质疑我们集体主义，让你看看个人主义在正义的铁拳下显得多么渺小。这回这个成人礼在这帮家伙的记忆里，那绝对是难以磨灭了。校长的目的呢，肯定是达到了，让你再嘚瑟。政治老师一阵狂喜，小德国上完这学期的课，灰溜溜逃回了德意志。不知道他后来还有没有回到过中国。而我们呢，则继续滋润着光荣集体的营养。它让我们在这片祥瑞、幸福、安康的伟大土地上一次次的茁壮成长。最后呢，我得补充说明一下我们校长啊，他让我们去广场宣誓，但是人家自己后来可去了美利坚，去遭受资本主义的毒打了。你瞧瞧人家，好的都留给我们，苦得自己吃啊。你们就偷着乐吧。好了，如果你喜欢我的故事，请订阅毛怪老师，咱们 see you next time。